漸漸結局，仿似未夠早暮。不要哭，誰講過，男人不應該痛哭。有愛咗這一個，為何尚有知覺？這間屋從沒有爆破，而你與我卻摧毀更多。昨晚遙控燈中間裏，似跌跌碰碰着已會飛。昨晚插碎玻璃，再數過我那至愛狂音機，傷害手機。這裏那裏飛起，只長滿味。當初怎麼愛起？你我今日只得逃避。你笑死亦要兩個，你撲向我，就咬我。你很愛我，更加憎恨我，彷彿衣衫都撕開一般赤裸。你笑死亦要兩個。